本期话题：流产后多久可以同房？孙晓光，北京协和医院妇产科主任医师。人流和药流呢，都是在这个怀孕期间终止妊娠的做法。最常见的呢，发生在早孕期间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做完了人流和药流以后啊，医生要给一定的抗生素，我们要按医生的医嘱呢来进行。还有这个人流和药流期间呢，一定不要同房啊。我们建议呢，人流和药流之后呢，最好一个月之后来过一次月经以后呢再同房，这样呢女性有了足够的这个抵抗力了，那个宫颈啊它已经关闭了不至于产生感染啊，这个也是要注意的。